嗨，我是梦梦。所谓得女人者得天下，这是近年来大小商家都懂得的财富密码。逢年过节什么的，总是想方设法从我们女人的口袋里抠钱。哎呀！长城汽车呢也是深谙此财富密码，直言不讳，旗下的欧拉品牌就是专门针对女性车主开发的。最近呢，在长城的第8届科技节上，长城更是展示了一项黑科技——胶原蛋白出风模块。男生们可能听起来没什么感觉啊，但是一听到胶原蛋白这4个字，直觉告诉我可能是要收智商税了。先说回这个模块哈，据说是由长城汽车跟日本北海道大学联合开发的，原理呢也是超级简单，那就是这样的一块胶原蛋白膏，一个胶原蛋白盒，boom， 胶原蛋白模块就这样产生了。它呢是安装在顶灯的位置，通过出风口喷出胶原蛋白，实现对驾乘人面部皮肤滋养、消皱、修复，还能够改善干枯发质，号称是汽车行业内首创的车内胶原蛋白美容系统。好家伙，我直接好家伙呀！这是有多想赚我们女人的钱才开发出这个功能啊！一边开着车，一边唱着歌，另一边还能把美容美发给做了，想想就是美滋滋啊！但是这里是要批评一下长城啊，思想没有与时俱进，忽悠也没有继往开来。胶原蛋白这玩意儿已经是10年前就玩烂了的呀！那时候无论是护肤品还是保健品，全部都打着胶原蛋白的概念，铺天盖地的广告。补充胶原蛋白能让皮肤紧致饱满，维持年轻态，让你拥有18岁少女肌肤之类的。要知道，女人都是要美不要命的，除了砸大把的钱去购买这些胶原蛋白、面膜、护肤品之外，还会狂吃猪蹄。硬是把自己催肥了一坨，差点就没用猪皮熬水来洗脸了。别问我为什么知道，问就是那就是我妈。你妈贵姓啊？想当年我可是跟着她没少吃猪蹄啊。后来呢，胶原蛋白的骗局被揭穿，那东西根本不可能被人体的表皮吸收，这个没有什么美容的价值。如果说是用来做美容，是没有科学道理的。所以呢，这几年也就没怎么被提起来过了，就连微商也懒得沾它的边。长城这个模块感情是在山里闭关研发了10年，一直没有司机信号吧？根据介绍哈，这个胶原蛋白出风模块只卖100-200，有效期还长达3到5年。朋友们，这是什么神仙科技呀？试想，那么高浓度的胶原蛋白膏，处于夏天高温的车内，而且不腐败、不发霉、不长菌，简直是方便面都自愧不如，埃及法老都要跳起来索问配方了。而且真的有胶原蛋白喷洒出来的话，粘在内饰座椅上的那一层蛋白质膜，这岂不是给细菌制造培养基了？也许这个模块具有黑科技，也真的说不定，但是人家没有详细的去讲原理，更没有贴出科学论文啊、临床数据啊，咱们也不敢问。无论如何，长城这招还挺清奇的。汽车外观小巧可爱呀，省油好看呀，储物空间多呀，等等，针对女性的卖点都被各大厂商炒得差不多了。开空调美容这招还真的挺标新立异了啊！只是这胶原蛋白无论怎么看都有点像是收智商税的。不过呢，长城也不用灰心，到时候哈，宣传海报上把这个胶原蛋白改一改，换成多肽、玻色因、维 A 醇，甚至烟酰胺、玻尿酸，就又可以收税了。加油！谈谈情说说车，我是梦梦，下期见喽。